腰啊，一十九啊，我的天哪，好帅！来，拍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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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往那边，那边，对，好的。当然了，周深呢，他的音乐演唱的风格跨多个领域，不同的曲风，声音非常的治愈，歌曲以情感饱满，每次都给我们留下非常深刻的印象，也多次获得包括最佳男歌手、最受欢迎男歌手、杰出歌手的荣誉。当然，有很多大热的 OST 的演唱，传唱度非常的高，深受广大网友的喜爱哈。最近更是有音乐特种兵，什么样的舞台呈现？我觉得是应该是最近最想说的话吧，都融在这个舞台里。然后有，我觉得这首歌里面有非常多的能量、力量可以传递给大家。是的。那我想请问一下，就是帮大家问一下，那你下半年有什么音乐计划？我的音乐计划就是我的再给大家可以组一首我的专辑，一定要在今年发出来，一定。好好好，谢谢。我每次红毯到红毯。所以你看，话那么多的人。对，所以把你的问题再问一遍。我刚问的想，还有什么风格想尝试？对，哇，因为上次沈腾老师也问了我，还有什么风格是没有尝试过的？对，我觉得真的唱跳。啊哈，你太为难我了。我觉得真的，我觉得所有的压力都在我自己身上。第二个。2023 TMEA 腾讯音乐娱乐盛典将于2023年7月8号19:30在中国澳门举办，节目单也随之出炉了。周深是第四篇章的第二个节目，演唱《璀璨冒险人》，收看平台 QQ 音乐、酷狗音乐、酷我音乐、全民 K 歌四大平台，期待周深带来的新舞台。自6月27号以来，周深微指数连续11天破亿，也是2023年第26次破亿，热度真高，国民歌手实火了。可以想象，这要是周深开演唱会，这热度会高到什么程度啊？另外，今天也是动画电影《大鱼海棠》上映7周年，周深献唱该片的印象曲《大鱼》，该曲超经典，是他的代表作之一。与大多数粉丝而言，知道并认识周深是从《大鱼》开始的。这首歌对于周深来说，无疑是重要的，意义非凡，里程碑式存在的一首歌曲。《大鱼》是周深第一首出圈的个人单曲，也是他舞台最多的歌曲。从唱遍了所有各种状况的小舞台，到越来越多的歌唱上了一个个华丽又璀璨的大舞台，他陪伴着周深走过低谷，见证了周深的成长。《大鱼》就像是粉丝口中的那样，是沉稳又辽阔的鱼太子。此外，昨日在第14届华语金曲奖上，周深荣获年度艺人，同时凭借《悬崖之上》获得年度十大金曲，并且获得内地最受欢迎男歌手的大奖。他也是继汪峰后第二位获得年度艺人殊荣的内地艺人，恭喜周深实至名归。我要越过前方风沙，必须披着头，他们说要绕过蜿蜒的河才能往前走，他们说探讨方向，偏偏要换个路口，得不到谁的认同，那就不算拥有。没那么决定谁的一生应该怎么活，没那么定义谁的天空是什么颜色，没为我就先动，只是单纯相信着有闪光的英雄，没能轮廓出自平凡的沉默。演出一身泥泞跌撞的是我，从欢喜不回头的也是我，就让一路曲折每一道伤口洗净我的脆弱。周深成为热搜第一，但实际上这只是他平日里的日常。在过去的3年中，周深一直默默的耕耘，为今天的口碑奠定了基础。熟悉周深的人都知道，他对自己的要求极高，对音乐充满了热爱，怀着不辜负他人的信任和对舞台的渴望，这是他最强大的内驱力。因为在过去很长的一段时间里，他没有舞台，没有工作机会，
因此他深知机会的珍贵，他是勤奋的楷模，将所有的心思都投入到了工作中，全情投入。他把最好的时光留给舞台，实践着只招珍惜不负韶华的人生信条，实力强，人品好，性格可爱，为人谦和低调，这样的深深值得大众的喜爱。周深的音乐已经受到大众、官方以及粉丝和歌迷的喜爱和好评，他的国内音乐市场已经有根基了，国民认知度也好感度也已经有了，希望下一步能够打开国外的音乐市场，成为国内外都具备实力热度的歌手。谢谢。